咳嗽了，不管是有痰还是没痰，白天咳还是晚上咳，只要反反复复不见好，就有可能是这4种问题。赶紧点个红心收藏起来。第一种是特殊类型的哮喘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的特点呢就是干咳无痰或者少痰，以夜间咳嗽为主。这种咳嗽的发生率呢，在慢性咳嗽中大概有30%。肺部的一些常规的检查也都发现不了什么异常，吃止咳药呢效果也不好。第二种呢，就是伴有鼻炎症状的上呼吸道咳嗽综合症，咳嗽时呢会有鼻腔分泌物倒流到口腔里的感觉，患者呢也都伴有一些慢性鼻炎的症状，比如过敏性鼻炎、鼻窦炎等等。第三种就是伴有烧心、反酸等症状的胃食管反流性咳嗽，这种咳嗽呢主要就是胃食管病变，所以说止咳药一般呢都没有效果。第四种呢就是嗜酸性粒细胞咳嗽，主要表现为刺激性的干咳，偶尔呢会有少量的黏痰，咳嗽呢不分早晚，持续时间长短不一，患者呢对油烟等异味呢比较敏感。这4种不一样的咳嗽发生率较高，而且呢止咳药也没有明显的效果。如果你也遇到这样的咳嗽问题，一定要仔细的来分辨，在医生的指导下来用药。我是徐医生，关注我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